2050年，一场神秘流星雨给这个世界带来了巨变，有极少数的人们获得了可以穿越异界的能力，去面临一个个不同的试炼。成功通过试炼的人可以获得各种珍贵的异界物品。异界的出现极大地震动着世界的秩序。人们发现穿越的关键在于一种叫做异界账号的物品。获得异界账号的人身上会出现一种特有的印记，这一批人被称为穿越者。还有 B 方案，突击小组准备，目标已锁定，13号医院。都不许动！狙击手，你有几成把握击毙他？我就杀了他！不伤人质，10成。太不专业了。认为绑匪这样撕心裂肺，只会降低自己的集中力，然后给狙击手爆头的机会。闭嘴！让你说话了吗？信不信我一枪崩死你？该死，他意识到了。我要是你，现在就立刻躲在死角，关上周围所有的门窗，然后提防对面的突击小组。这家伙怎么回事？好像提前猜到了我们的行动。头儿，要不考虑强冲？别冲动。上头说，这个人手里似乎有很重要的东西，让我们务必回收。该死！这群人属狗的吗？难道他们知道这东西在我手上？不可能吧！看起来你好像惹了不小的麻烦，被逼得走投无路了，竟然会想着用我来当人质。臭小子，你要是再敢多说一个字，我立马就送你归西！你也不看看这里是什么地方？嘿，这里能是什么？这儿，晚期，最多还能活2个月。呸！晦气！哎，这就对了嘛！我一个快死的人能有什么威胁？哎，对了，绑匪大哥，问你件事情嘛。有屁就放！你刚才好像就不停地看着自己怀里，是藏了什么宝贝？什么？你骗我！那倒没有，我确实活不了多久。不过正因为如此，我才更讨厌浪费我时间的人。你知道，因为你今天无故闯进来，让我浪费了7分28秒的额外时间吗？这个就是你一直藏着的东西。你就是因为这玩意儿被外面的人围堵的。快还给我！让我看看。穿越者录样完成录入。啊？什么声音？你知道你干了什么吗？这个异界账号可是3号指定要的东西，你死定了！我本来就死定了。不过，如果你不好好和我讲一讲这个异界账号到底是什么的话，那你现在就死定了。我说，不许动，放开人质！这是……靠你了，可要好好表现，多吸引一下三老的注意力，给我拖拖时间。穿越者录样，试炼将在1分钟后开启，请做好准备。按照刚才拷问的情报来看，在穿越异界之后，不管经过多长时间，在现实世界里都只是过了一瞬间。
而穿越的时候，除了贴身的基本衣服，任何物品都没有办法带进去，所以那把枪带在身上也没用，确实是可惜了。不过一般的异界账号也不值得如此大费周章。难道我这个账号有什么不一样？算了，不管怎么样，一个超凡的世界，在剩下几个月可活的时候碰上了，不去试试，未免也太浪费了。检测到参赛者接入，正在扫描参赛者，创建人物。登录区域107号公共区域，确认穿越者陆鸟，人物创建完毕。参赛者随时可以通过意念查看自己的人物卡。这就是异界吗？查看人物卡。人物卡是参赛者当前状态，在试炼中可获得提升。此为你的物品与技能栏，分数则是可以在试炼中获得的奖励，可以用来在公共区域进行兑换，或者与其他参赛者进行交易。至极，听着就很弱的样子嘛。这可是绿色品质的极品装备，幽毒剑，新出现的。绿色装备？扯淡呢，怎么可能？那不是病级试炼里才爆的玩意儿吗？现在能通过病级试炼的根本没几个人呀！我听说10个人进去能死9个人。哎，这位兄弟是识货人呢。没错，这把幽毒剑就是病级试炼中产出的。众所周知啊，治病强凶4级试炼里，强和凶虽然目前根本没人能通关，但是病级还是有一些大型公会的高战大佬通关过的。而这把幽毒剑，就是极恶榜第56的高战玩家的黑货。黑货你们懂的吧？所以只能暗地里卖。现在贱卖起拍500分，我出500，550分，谁和老子抢？700。这群新手还真信了。800，这次赚大了呀！什么声音？是公共区域的最高警报。注意，检测到有极端危险分子登陆本区域。最高执法部已出动。发生什么事了？最高执法部都出动了。发现目标，最高通缉者，极恶榜排行第1。我怎么感觉他们是冲我来的？喂，快跑啊！那个家伙看的是我。真倒霉！不至于吧？老子就骗了点东西，至于出动审判官吗？兄弟，你也分尸了？别废话，咱们逃去哪儿能甩掉后面的人？因您在极恶榜排行第1，已被公共区域通缉，当前通缉指数6颗星。注意，通缉状态下被执法官灭杀，您本人在现实世界的意识将被注销。啊！注销现实世界意识，这不就是植物人吗？是不是有点太刺激了？那里，从那里可以传送去试炼副本，可以暂时甩开这群人。是否进入试炼副本，请选择副本难度。啊！废什么话，快传送！吓死老子了！原来不是追老子啊！穿越者入鸟，开始匹配试炼，匹配难度为凶级。凶级试炼奖励紫色品质宝箱1个。注意，在凶级试炼中死亡会使穿越者在现实的本体一同死亡。现实里也会死亡。匹配完成，关卡非死勿扰加载完毕，祝您游戏愉快。任务目标：与一名心动嘉宾牵手并存活至节目结束。任务提示：1，候选者可以随时查看嘉宾对你的好感度，好感度分为杀意、厌恶、冷淡、友好、心动、痴迷。2，要注意自身素质，要是引起嘉宾的反感或者好感度过低，可能会发生很可怕的事情。女士们、
这就是那个黑袍家伙说的，从来没有人能通过的凶吉试炼吗？先静观其变。各位好。太帅了！没想到路遥选手的人气居然那么高，出乎意料，竟然是一个相亲节目。没想到路遥选手的人气居然那么高，出乎意料，竟然是一个相亲节目。想当初，我也算是各路妹子心中的芳心纵火犯来着，哼，只可惜后来得了病。对本节目的大力赞助。那么，让我们来看看这位候选者他的强度是至极。女士们、先生们，今天和跨性别的观众们，你们看到了吗？至极！在我们这个系统，这个强度等级有没有说明？本试炼中，所有生物按照强度由低到高，分为指、病、强、凶、狂5级。也就是说，我进了一个大概20级的副本，而且只有1条命啊！哎，那边那个灯泡，打我吗？这里还有其他人比你亮吗？你说这是个相亲节目是吧？那我的相亲对象在哪儿？其实这只是我的抖影了。算了，路遥选手看起来很有自信呐。那么，让我们请出今天的第1位心动女嘉宾，柔嫩纯小姐。柔嫩红唇小姐是我们节目的明星嘉宾之一，以恐惧为食的她可以感知到他人的情绪，而她很喜欢先问对方自己有多漂亮，在激发出对方的恐惧后再吃掉对方。不知道路遥选手怎么看呢？为情不休。哇哦，不愧是路遥选手。下面有请我们的下一位嘉宾，纤细美腿小姐。纤细美腿小姐则是一名有着特别癖好的女嘉宾，她喜欢在相亲对象的体内产卵，但是因为目前所有人都死掉，所以不得不再次来到我们的节目。路遥选手，请问你对我们的2号选手怎么看？很好，窈窕淑女。非常好，嘉宾。如果只是这种程度的话，不要小看林中人类的承受力呀，混蛋！3号女嘉宾也来到了我们的节目，她是无尽深渊中赫赫有名的屠夫，曾经虐杀相亲对象16人，保持了至今为止相亲全部失败的光荣记录。礼貌的位置了，你们管这叫女嘉宾？但是她的内心可是如水一般的女孩子。警告路遥选手，请不要再发表带有性别标签的不平等言论，否则将被节目直接淘汰。我明白了。哎，看来你们节目并没有符合正常人类审美标准的嘉宾是吧？当然有，我们还有最后一位女嘉宾，无限次元宇宙中知名美女，传说中凶器最上，躲到狂喜门槛的深渊七宗罪之一，带朵小姐。哦，这个听着似乎值得期待。抱歉啊，刚才我们收到了戴朵小姐发来的信息，说她懒得来，找对象不如在家宅，她看直播就行了。那么节目继续吧。我们的游戏规则就是由心动候选人与我们的所有女嘉宾一起亲密深度的在户外相处1天。现在，请候选者通过大门前往户外，和嘉宾们愉快的生活吧。各位大佬啊，
我真和他不是一路的，我就是个二道贩子呀！我和他根本就不认识。我当时以为你们追的是我，我要知道您追的是他，我肯定立马见义勇为，惩奸除恶，不是？金大力，经调查，你确实和极恶榜排行第1的那位没有关联。但是，你以走私、盗窃、欺诈行为被投诉数次，本仲裁庭将以此追究你的责任。判处扣除积分5000分，如积分不足，则以强制劳动抵消。休庭。喂，等等啊！不是，仲裁官大人，我们是否还要继续寻找那位极恶榜榜首的穿越者？没有必要，我们已经完成了通缉义务。况且以现在穿越者的水平，没有在凶吉试炼中存活的可能。是。混账！竟然那样说我，敢让我再看到他，一定让他后悔来到这个世界上！混账！竟然那样说我，敢让我再看到他，一定让他后悔来到这个世界上！没想到竟然是这种 Galgame 式的好感度系统，也太过有槽点了。柔嫩红唇小姐友好，纤细美腿小姐友好，3号女嘉宾厌恶。啊，哎，还是得罪了一个家伙呀。3号女嘉宾对您的好感度下降为杀意。也不知道那位被我无意间所伤害的美丽姑娘到底去了哪里。他说什么？我虽被人称为一代情种，见识过的女人何曾千百人，但为何在她被我气走之后，我竟然感觉到心口如此难受，如同刀割一般呢？难不成是我没有看透她那富有安全感的肉体之下的那颗如水一般的柔情内心吗？如水一般柔情。我从来没有见过这样的女人，成功的引起了我的注意。羞涩而大气，善良又不失锋芒。小心，善良。 3号女嘉宾对您的好感度上升为友好。这样的女人甚是有缺，当时情急之下，确实是错过了。以我此生见识过的万千佳丽之中，如此真性情的女子，世间少有。3号女嘉宾对您的好感度上升为心动。我曾听闻一句话，所谓出淤泥而不染，濯清涟而不妖。真正的美，不浮于表面，更直指内心。就像在这最黑暗的地方，也能开出如此美丽的花一样。想必那位屠夫小姐就是这样的人吧？是谁？路遥哥哥。 3号女嘉宾对您的好感度上升为痴迷。恭喜你，可以选择3号女嘉宾作为牵手嘉宾。恭喜完成隐藏任务，屠夫的感恩，奖励分数500分。我好感动，从来没有人这样认可我，我决定了。决定啥了？哇，还好反应快，否则恐怕要交代在这儿了。另外2个狐狸精听着，路遥哥哥爱的是我。柔嫩红唇小姐对您的好感度变为厌恶。 纤细美腿小姐对您的好感度变为厌恶。闪，路遥哥哥，路遥哥哥。原来这就是相亲会的机制吗？过低的好感度固然会让怪物对我有敌意行为，但
过高的好感，却会引发更加致命的危险，尤其会引发其他怪物的仇恨。恐怕只有同时把所有嘉宾的好感度都提升上去，才能真正安全。是谁？可恶，又是你！哼，脑子里都是肌肉的蛮子，你以为谁都和你一样吗？而且不知道为什么，他身上有种我很喜欢的味道，一看就是很适合怀孕的体质呢。狐狸精，你别碰他，他是我的。哦，是吗？那路遥君，可以问你一个问题吗？你是否愿意为我怀上小宝宝呢？这家伙对我的好感度，因为刚才屠夫的话变成了厌恶。如果回答不好的话，估计十有八九会直接被杀。但第3个怪物现在还没出现，此时绝不能表现出明确的立场。喂，谁叫你这么和我说话的？我是说，你刚才这句话什么意思？我是不是可以理解成你所谓的喜欢我，只是想图我给你生孩子？你只是把我当作生育机器是吗？你根本对我没有感情。我当然不是。不是？那你刚才的话是什么意思？你难道不觉得自己刚才的行为非常自私，非常让人下头吗？你只是把我当作生育机器是吗？你根本对我没有感情。我当然不是。不是？那你刚才的话是什么意思？你难道不觉得自己刚才的行为非常自私，非常让人下头吗？对不起，我没有这个意思啊。纤细美腿小姐对您的好感度变为友好。有人注意到了你。路遥选手一套非常犀利的言论，让纤细美腿小姐哑口无言。顺带一提，而且刚才已经有好几个性别平等机构表示非常支持路遥选手的发言，看来他的话引起了很多观众的共鸣啊！这也是我们节目的什么？女士们、先生们，跨性别以及无性别的观众们，刚刚宅在家里的怠惰女士给我们发来消息，非常少有的和我们节目组问了路遥选手的资料，这可是怠惰女士来我们节目组后第1次主动关注参赛选手。第一个提示在意料之中，但第2个提示是什么意思？难不成除了这3个家伙，还有其他存在也参与了这场试炼？路遥，如果真是这样，我票。我讨厌没有自信的人。他刚才做了什么？豆豆，愣着干嘛？回放啊！观众朋友们，我们绝对没有看错，对来自人族的1级选手路遥，他毫不犹豫、快准狠地给了胸肌柔嫩红唇小姐一巴掌。众所周知，柔嫩红唇小姐最为关注别人对自己相貌的评价。路遥选手这次看来是真的凶多吉少啦！柔嫩红唇小姐，等等，你露出这种少女表情是怎么回事啊？这个家伙竟然敢，他竟然敢这样对我！但是，为什么我现在的内心竟然在扑通扑通的跳？我怎么感觉好像触发了奇怪的东西啊？恭喜宿主满足本账号机制觉醒条件，触摸凶级怪物觉醒机制极恶之源。被动效果，该机制拥有者在极恶排行榜永久锁定为榜首，将遭受到各大安全点守卫的永久追杀。极恶之触，你的触摸可以对富有凶恶之名的怪物带来迷魂效果。发生战斗后，迷魂状态有概率清醒。暗示之言，你可以花费一定的时间对陷入迷魂状态的生物下达暗示的话语，对方会坚定地按照暗示之言付诸行动。
即使迷魂清醒后，暗示也依然生效。暗示之言不可以违背生物的本能，否则失败。这就是所谓的机制。也就是说，这个家伙现在被我迷魂了。怎么会有如此惊奇的男人？真是，好想让人吃了他！柔嫩红唇小姐进入迷魂状态，对您的好感度临时变为痴迷。来吧，亲爱的，我爱死你了！让我们永远合为一体吧！不用了，这是一群变态啊！好感度满了还要杀人。不过，他们也更加不会允许其他变态来占有我。路遥哥哥是我的。都打起来，我刚好可以趁机开溜。去哪儿啊，小宝贝？你是属于我的。是吗？你看后面是什么？离他远点儿！等等，我还没决定选择和谁在一起呢，你们在这卷什么呢？那你已经做好决定了？你选谁啊？对，选谁？你们难道觉得我的爱这么廉价吗？对，选谁？你们难道觉得我的爱这么廉价吗？这场游戏的本质已经搞清楚，不管我选择谁，剩下的2个家伙都会立马和我反目，到时候我必死无疑。但是如果让他们打下去，面对最后赢的那个，我恐怕也没办法活下来。你想说什么？该不会想放弃吧？说什么呢？我的意思是说，我是一个慢热的人。不如这样，你们每一位都有一段时间和我单独相处，来好好培养感情。那么，通关的方法就已经弄清楚了。在相处结束后，我保证，我一定会选取一个意中人。路遥哥哥，而被我选中的人，想对我做什么，就对我做什么。此话当真？你觉得如何？放心，我一定会向你证明，我最适合杀死你。你居然只是个弱小的人类，找死！哎呦，柔嫩红唇小姐，我的人你也敢碰啊？兄弟，不，你听我解释！陆遥，别再玩了，我们马上就洞房吧。我的耐心有限啊。获得物品：食尸鬼之眼，品质蓝色，来自强级怪物食尸鬼的眼球，是珍贵的材料。其实我也有些话想和你单独讲。柔嫩红唇小姐，看着我，暗示之言。你这么看着人家干嘛？除了不杀你这件事人家不答应，别的人家都答应你啊。看来这就是他强烈的本能意愿。那么，我当然想死在你怀里了。不过除了你，我不想死在任何人手里。所以，在洞房之前，你要绝对保证我的安全，可以吗？另外，你不觉得这个节目对我们很不友好吗？什么意思？你们只是想寻求真挚的感情，但是这个非死勿扰却利用你们的纯真来获取流量。不是我故意挑事啊，只是我觉得，如果是我，这个节目我肯定和他没完。有道理。暗示之言触发成功。哇，那边也有怪物！我看看谁敢吓唬我的美人儿。既然这个节目算计我，那我就给你一点惊喜吧。那
个男人真是太吸引人了呢！我到时候该怎么吃掉他呢？我这是……柔嫩红唇小姐对您的好感度变为杀意。魅惑时间到了，亲爱的，怎么了？真奇怪呢，刚才你摸了摸妾身，妾身就感觉好喜欢你呢。你不会是给人家下迷魂药了吧？怎么会？我只是在想，刚才你说的话，好像也很有道理。妾身可没有骗你哦。无论是那只大嘴女，还是那只死胖子，你真的选择了他们，只会被他们杀死，不会有例外。但是我不一样，我只是想让你给我生孩子，作为我的苗床而已。跟了我，你会被我好好的保护起来。除了生孩子，你什么都不用想。怎么样？我的耐心有限，要是不同意，我现在就杀了你啊！你说的有道理，不过我也有一些话想和你说。暗示之言。你这样看着妾身，是想对妾身说什么吗？既然你想让我给你生孩子，那么在这之前，不管发生什么事，你都要绝对保证我的安全，对吧？那是当然的了，这是妾身的责任。那么，你就真的对这个节目没有怀疑吗？你参加这个节目有不少次了吧？你觉得他们真的是认真给你找对象的吗？暗示之言触发成功。混蛋陆遥，竟然敢玩弄我！混蛋陆遥，竟然敢玩弄我！那个大嘴女，她怎么冲过来了？刚才我拒绝了她，然后那个女人好像要杀了我。陆遥，死蜘蛛，你这是……你休想对她动手！什么？你这样护着我，她会不会生气啊？死绿茶，还在给我装！看我不把你剪成2半！小小蜘蛛，竟敢班门弄斧！可恶！我这是怎么了？我这是被迷魂了？陆遥是我的！哼，你以为他接受的是谁的爱？是我深渊魔蛛的爱？就凭你也配和我抢？死庄姐！唉，一句话就让2个女人为我大打出手，这就叫实力。你来了，哥哥，那2个女人已经彻底打疯了，看来来不及救你呢。哥哥要是敢乱动或者乱喊，我就立刻砍掉你动的部位哦。陆遥哥哥，在你临死之前，我给你讲个故事吧。你想说什么？在很久以前，我只是个切肉的刀工，从来没有人正眼看过我。有一天，我遇到过一个和你很像的人，他对我说，我的心里很美，很善良，柔美。那是我第一次体会到被人在乎和认可的感觉。他要我帮他运点东西，我不知道那是什么，我也没问。但是我知道他需要我，所以我帮他。在那儿，抓住他！后来，我才知道那些东西牵扯了很多人，很多人想抓他，更多人想杀他。东哥，你说要是那个丑八怪活着回来了，你是不是得娶了人家呀？
人家可是为了你被那么多人追杀呢。去他！哼，不过被我夸了2句，就变得像狗一样听话。要是活着回来，也只配继续给我送货。要不是那个丑女，这次的货也不会拿得那么顺利。哎呀，让他做什么做什么。你说哪里还有这么好用的工具呀？东哥，你这格局啊！哎呀，别提他了，想起他那张脸，我都恶心得快吐了。我的手！按住他！我把那个负心汉千刀万剐了。哥哥，你第一次见到我时候说的那些话，是我善良柔美的那些话，和他很像呢，我很喜欢，所以我很想把哥哥的身体这样一刀一刀的划开呢。你有没有听过这样一句话？触摸凶级怪物成功，屠夫进入迷魂状态。什么？永远不要相信男人。什么？你们给我死！又来一个，这个女人疯了吗？获得物品：深渊魔蛛之足。获得物品：裂口女之臂。获得紫色装备：胸之撕裂者。别打了，被偷家了！什么？3位美丽的女士，再也不见。恭喜您，在非死勿扰中存活1小时，主线任务完成。有人欣赏了你。由于您在极恶榜之上，接下来将您传送至红冥主城极恶之都。这里就是所谓的极恶之都主城，看起来和之前的安全区城市也差不多呀。我总算知道为什么你会被选中来到这个节目了。什么意思啊？你就算再强大又如何，也只不过是他人的提线木偶罢了。是谁在不断的利用你来获得利益？是谁一次次的让你如同一个小丑在进行拙劣的表演？你甚至连自己的名字都没有。哼，3号女嘉宾，3号女嘉宾，他们需要你扮丑，但是却连你的名字都没有取。下面是3号女嘉宾出场，哈哈，3号女嘉宾又把候选者杀了。我看一下，这是第13个了。3号女嘉宾她又来参赛了。虽然我现在是在暗示，但是即使你清醒之后，也可以想想，是不是应该把这些真正利用你的人全部毁灭？我是来看死人的。啊！天哪！没想到3位嘉宾居然都失手了。3位都是参加过我们节目多次的老手，这一次竟然让一个只级的人类跑掉了，不可思议！我不得不严肃地提醒3位，你们这一次的表现会记录在你们的档案之中，以后可能会让本节目组对你们的评价下降。你们这个节目以后不用开了。打起来！打起来！看来我们的嘉宾对我们的节目有一些小小的意见哦，那我们也要请保安和3位嘉宾交流一下啦。你们好吵啊！啊，您怎么来了？您看，您也不提前说一声，我好去迎接您，不是？戴多大人？10秒，我喜欢清静。啊？8、7，快点先走，大家都得死！戴多大人，您是有什么事吗？那个叫路遥的候选者资料给我一下。啊？是，给您。哼，算你识相。行了，你们继续。
就当我没来过。吓死了！不过他关注那小子是什么意思？啊，3号女嘉宾，你真的要和我们节目组敌对吗？不准再叫我3号女嘉宾了！该死，都怪那个家伙！要不是他，老子才不会被流放到这种地方。哎，老子在嘟囔什么呢？是想被我吃掉吗？误会，我就随便说说话啊！可惜城主规定，只有你们不听话的时候才能吃了你们。嘿嘿嘿嘿嘿，你可别被我逮住了！可恶，这虎明村 NPC 都是怪物，迟早要被他们吓死。要是有一天，老子也和那些高手一样就好了。不过，就算那些在工会支持下的大佬，也还不是最高只能通过强级试炼。1名，有人通过了凶级试炼。恭喜穿越者路遥完成凶级剧本《非死勿扰》，结算中，主线任务完成，隐藏任务无，综合评分完美，奖励5000分，奖励紫色技能乘1，当前等级已升至 LV3。穿越者路遥，您已首通凶级试炼排行榜，按照您设置显示为匿名。恭喜您完成了本次试炼。您可以随时回到现实世界，或者自行探索1小时。您选择自行探索。由于您在极恶榜之上，接下来将您传送至红冥主城极恶之都。这里就是所谓的极恶之都主城，看起来和之前的安全区城市也差不多。手臂恢复了，看来剧本里面受的伤，在剧本结束的时候都可以恢复。想看看这次的收获如何？想看看这次的收获如何？技能魔灵，品级紫色，每秒消耗1%技能点。效果：以自身凶恶气息为引，进入魔化状态。在魔化状态之中，属性获得大幅度强化。听上去是一个爆发类的技能，这玩意儿真的是紫色品级吗？不过不管怎么样，还是学习了再说吧，毕竟也是一个技能嘛。学习技能魔灵成功。接下来是装备凶之撕裂者，品级紫色，攻击强，忽视凶级以下生物的防御力，忽视凶级怪物1半的防御力。本物品可以汲取生物的魂力，用来恢复自身。本物品沾染了凶恶级生物的气息，使用本物品时，生命值将不断减少。这玩意儿比之前那个家伙的幽毒剑强很多的样子，看看能让我战力增强多少。这是我现在的属性面板。血量果然在不断减少。看起来还是不错的。不过想用这东西，得需要大量的补血药之类的才行吧？喂，你是新来的？哎，嘿嘿嘿嘿嘿，看着倒是细皮嫩肉的。这是凶恶的气息。喂，你走什么？我问你。我立刻离开，对不起，冒犯您了。看来是这玩意儿的问题，那还是先收起来吧。兄弟，你也是因为极恶值被传到这儿的？大个火呗！啊，你是那个卖装备的？我操，是你！你知道你害得我有多惨吗？因为你，我被坑到了虎冰村了。不知道啊，我新手啊。新手？难道你刚刚成为穿越者？对啊，兄弟，哎，给我讲讲呗。我是刚成为的穿越者，什么都不懂。我可不会免费帮你啊。这个异界目前是由一些开荒成功的安全区，指、病、强、凶4个区域组成的。在安全区这个地方，我们就算死掉也没有任何损失，可以进行各种交易活动。
止级区域则是被系统保护的低风险区域，这里有一些低级的怪物可以让我们进行试炼。死亡惩罚很轻，只会损失身上少量的物品而已。病级区域是系统半保护的控制区域，这里的怪物很强，里面出产的绿色装备和物品，拿到现实里都能卖出很高的价格。这里死亡会损失身上的所有物品。强级区域是系统只能提供很少保护的区域，这里开始出现被称为凶恶级的恐怖怪物，只有那些公会里最顶级的玩家才能通过。出产的蓝色物品，随便一个在外头都能抢破头。与此同时，在强级副本死亡，会损失所有的物品和人物等级，相当于直接清空了所有。所以在匹配副本的时候，千万不要脑子抽了，选择高强度的区域。那凶级区域呢？凶级区域，至今都没有，不，在今天之前从来都没有人通过，因为那是系统完全丧失保护力的区域。凶级区域可以出产几乎有传说效果的紫色技能和物品，但是一旦死亡，就是彻底的死亡，和现实里的身体一起。所以除了今天排行榜上出现的那个疯子，没有人会去恐怖的凶级副本里玩命。哦，原来如此。别说那些凶级区域了，你知道吗？就算我们在的这个红明都市，它本身所在的位置是强级，并不是什么安全区，所以在这里死掉也是会出大事的。不过只要好好完成这里的任务，减少饥饿值，就能回到安全区。我只有20点，所以很快就可以回去了。你呢？你只是个新人，应该没我多吧？啊，确实是个比较愉悦的数字呢。玩家路遥，极恶值无穷。在极恶之都里，充满着混乱无序。这里，越是凶恶的家伙，越受尊敬。而我们这些因为一点小事被送进来的小虾米，是这个地方最底层的存在。为了离开这里，做着各种任务而已。哪里来的老鼠？等等，我只是来……哼！这里的家伙很不喜欢人类，你在这里要注意保持低调，可千万不要引起这些怪物的注意。所以只要老老实实完成任务就……人呢？啊，总算是找到商店了。喂，你是不是疯了？快点离开这里，等会儿被其他怪物发现就完了。欢迎光临。你要买点什么呀？切，又是一只老鼠。老板，你这儿有没有什么恢复之类的药剂？500分一瓶，2瓶起卖，一共1000分。啊，我看标价明明是50分。人类买货，10倍价格。如果踏出这个门，你会死。谁说我要离开了？人类，你什么意思？不！你别过来！到底是什么人？这里明明只有城主才是凶恶级的存在。你刚才说我买东西是什么价？我耳朵不好，没听清啊。原价。我刚才听着好像是1折。是，你买东西都是1折。谢谢，欢迎下次。唉，果然抢劫才是最赚的呀！这下可以暂时放心的使用这把大剪刀了。生命药水和精神药水各买了20瓶，花费200分。还有这个披风，原价8000分的装备，硬是800分到手。这个地方我有点喜欢了。
有件事，想必你有兴趣。我说过，以后不会再和三老有任何瓜葛。我只想好好陪我女儿。孟小花，有人通关凶吉副本了。恶莲披风，这可是市价不低于8000分的镇店之宝。老哥，你到底有多少分啊？哦，老板人不错，给我打了个折，不然我也买不起。打折？人不错，你唬傻子呢？这个老板据说卖东西从来都是加倍卖的，老子以前买瓶药水都花了500分，这绝对是个本住吃老虎的超级土豪。老子这次发达了呀！遇到这种人物可绝不能错过，说不定以后副本里遇到了能带老子一把。嘿嘿嘿，大佬，在以后能跟你混不？我没啥兴趣收小弟。哼，怎么能这么说呢？我金大力是那种当小弟的人吗？要不你看直接当儿子怎么样？以后你叫我哥，我叫你爸。爸爸，不得不说，你这不要脸的程度有点出乎我意料了。嘿嘿嘿，哪里，机操56啊！来，爸爸加个好友。这样。已经添加穿越者金大力为好友，之后可以随时发送消息。穿越者之间是这样互相联系的吗？您在异界驻留时间已经达到上限，10秒后开始回归。我的时间也到了呀。下次试炼时间倒计时24小时。我在异世界待了2个小时，但是现实里一共只过去了12分钟。1点10分吗？生命恢复药水小，恢复生命值30%。竟然真的能带出来。对面的孤儿院今天倒是吵得很啊！啊，力哥来了！力哥最近带了好多东西来啊！你这是过上好日子了？没，不过快了。为啥？我又认了个爹。我跟你们讲，这次绝对是个有钱的主。这几个了？力哥上次还说抱上富婆了呢。还就是，结果不仅是个假的。最后还出钱给人家看病，搞头！你小子怎么去啊？有钱则灵懂不懂？不帮大宽哪来的钱养你们这群兔崽子？那个人怎么看着有点眼熟啊？路遥，你去哪了？找你半天了，今天检查还没做呢。哦，出去透了透气，反正我这病又没得治，生死由命嘛。老规矩啊，等会儿我自己去做检查，不用管我了。可惜了，这么好的心态。谁说不是呢？明明看着很健康，结果……不知道异界的药水能不能让我的症状变轻点儿？你好慢呀。唉，看来我的症状又严重了。不得不说，这是我大脑出问题以来最离谱的幻觉了。一只女恶魔在打7大罪，关键还第1关都过不去。你行你上。大概1分钟，你就会消失在我的视野里。喂，没听见吗？装什么聋子呢？
觉已经能凝结为实体，产生触觉了。这算是第几病程了？摸够了没？哦，手感逼真啊，感觉似乎有些接近羚羊角，那是不是可以锯下来啊？啊？怎么回事？好像是停电了。我倒数3声，你再给我装傻，信不信我现在就让你变成真的傻子？哦，懒得数了，你现在就可以。女侠莫冲动，看在游戏机的份上，给个一命通关的机会呗。洛阳先生，刚才停电了，你还好吗？啊，我睡了，现在正裸着呢。好的。我在人类的世界观里就长这样。看来是时候考虑把游戏的制作人丢给3头犬当狗粮了。第一，这家公司做的游戏都这鬼样子，比如多年前的有款游戏也很下饭。第二，人类对未知的想象更倾向于恐惧，而不是一个火辣性感的女性。你说呢？我的第4位女嘉宾。不愧是能活过新手教程的小家伙，能在3名凶恶级怪物手上活下来，确实不全是运气呢。你确定那个只算作新手教程？以初代极恶账号拥有者来说，确实如此。不过距离真正的参赛者而言，你还差得远。唉，困了。对了，建议你还是和你的人类小伙伴多进行一下你们的过家家小游戏，至少等10级以后再进行单人匹配吧。你的意思是，只要我进行单人匹配，就一定会进入凶级试炼吗？和聪明人说话很轻松，小家伙，认真一点哟。毕竟你之所以窥见那些幻觉，也只是因为你的大脑无法承受你真正的力量而已。按现在的程度来看，你最多坚持2个月。看来我好像没有拒绝的理由呢，是故意留给我的吗？明明是找代打，要不要脸啊？穿越者路遥，等级3，开始匹配试炼，多人模式，匹配难度为强级。强级试炼，奖励蓝色品质宝箱1个。注意，在强级试炼中死亡，会完全清零您的等级、技能与物品。匹配完成，关卡黄泉快递加载完成。检测到您第1次参与多人模式，默认为匿名模式，您可随时切换显示 ID。祝您游戏愉快。黄泉快递员工作条例：1、快递一定要保证送到顾客手上。2、如果顾客不收，请用各种手段让他收下。3、不可弃单，不可迟到。任务，请在铃声结束前带好员工手册，前往员工广场集合。这多人模式还真够多人的。不好意思，让让。怎么3级的人都有啊？这可是强级多人副本，应该是有大佬带他。喂，菜鸟们，这把是强级副本，都别拖我的后腿啊！那个人关了匿名模式，他前面显示的是啥？蠢，没看到那是苍龙公会的，前面的狂刀是称号，到10级才有的。啊，是大佬啊！看来这把可以过。不就是强级副本吗？哥们儿又不是没打通过。你们等下都听我的，明白没？大佬，你说怎么做，我们就怎么做，我们就怎么做。嘿，普通玩家就是普通玩家。遇到个强级副本就吓成这样，嗯？喂，你，啊？你喊我啊？你这等级怎么回事啊？啊？
3级匹配进了强级副本，这等级一般不都在纸机里吗？这肯定得是个拖油瓶。不知道啊，可能我比较倒霉吧。等级太低了，不带不带。哼，看来这是个高手。什么？穿越者姜昆已死亡。欢迎来到我们的黄泉快递工作。为了表示友好，先允许我稍微解决一下刚才迟到的员工，没问题吧？欢迎各位。这个家伙恐怕不比上个副本的3个美人差。开什么玩笑？一枪就秒杀了有称号的玩家？不用这么害怕，我只是需要一些不太值钱的家伙来帮忙分担一些配送工作而已。那么，请各位打开员工手册。各位的员工手册里都有3张订单，一种是比较简单的蓝色订单，还有一种是稍微有一点点困难的红色订单。你们的工作很简单，只要在下班之前能送完手册里的订单，就可以活着离开这里。只是稍微困难一点的话，应该没问题。这什么鬼订单？不是让我找死吗？我放弃，我不送了。员工手册第3条，不可弃单。穿越者路人已死亡。员工手册第3条，可别忘了哟。忘了说了，我对违背员工条例的事容忍度确实不算太高。当然，相对的，只要你们不违背员工条例，随便怎么做都是可以的，明白了吗？各位可以开始行动了，时间有限。什么困难一点点的订单？这根本就是接了就死的订单呐！真不拿我们当人看。哎，这个订单看起来不难啊！只需要送个外卖就行。穿越者田震接收终极订单成功，配送内容1份晚餐，接收对象旋转大厦306房间。各位，我先走一步啦。这个傻子。工作条例里的规定只是要保证快递送到以及接单后不可弃单，也就是说，抢别人的简单订单也是可以的。喂，菜鸟，把你的员工手册拿出来看看。我猜猜，这大概就是传说中的快乐欺负小萌新的时间了吧？你能匹配进来强级试炼，一般应该会有什么菜鸟光环照顾一下吧？我的订单里只有1张红色订单，可以和你换，最好识相一点儿。新手光环啊？喂，你说我的账号叫初始账号，那是有什么特殊之处吗？那自然是有的。极恶游戏的初始账号，那可是有着极强的极恶之力的。你参与的试炼难度都会直线上升哦。这样。你这反应还真是无趣。好啊，你们真想和我换的话，红色订单，浪费我的表情。别急嘛，还没完呢。谁是红色订单？2张？这家伙根本活不了了吧？我倒是很愿意呀。3张全都是红色的。啊？谁要和我换来着？谁要和你换呢？想拿我们的订单，你想都别想！让这飞球自生自灭去吧！走了走了，远离他一点，别沾上了飞气。哎呀，被嫌弃了呢。我也只是开玩笑的放了一本3红的员工手册，没想到竟然是被你拿到了。可惜你太弱了，倒是浪费了。老板，看在娱乐到你的份上，问你个事怎么样？我不会给你任何的优待，
不过看在你的反应十分有趣的份上，我可以回答你的问题。仅限一个。你刚才的行为，明面上是一个下马威，但似乎是在引导其他人不要完成红色订单，而选择更加简单的蓝色订单。而我有个猜想，会不会是红色订单完成后，你付出的报酬也更大呢？哦，如果我的猜测成立的话，这唯一的3红订单如果完成了，可能会给您带来比较大的负担，所以他才出现在了全场最弱的我身上。卓越的潜力以及恰到好处的自负。不同价码的货物自然有不同的报酬，当然前提是你能活着。还有问题吗？没了，我暂时还不想被你的左轮在脑袋上穿个洞，毕竟你说过仅限一个。哎，被看穿了呢。不愧是在非死勿扰里活着出来的人类。这位老哥，这是在等我吗？我的订单里是3张蓝色订单，换你的，小子，你的等级解决不了手上的3个红订单，交给我，我保你这场副本里活。15级。当然，如果你有什么不满的话，你也可以选择向我挑战。是你，孟小花，这不是那个失恋排行里被我挤下去的家伙吗？看来你也认识我，那么，告诉我你的决定。懂事，放心吧，这次副本我会好好护着你的。什么？接取订单成功。不好意思，手滑了。站住！竟敢玩弄我！今天就让你知道，凶器武器。孟老哥，想让我知道什么？哼，当然是让你知道，就算是我这种高手，也是非常好说话的呀。高阶装备，这家伙扮猪吃老虎呀！哈，原来如此，看来是我误会孟老哥了。先利用装备建立威慑，暂时没必要起冲突。之后再找机会搞你。啊，孟老哥，既然是误会，那我便先走一步了。慢走，慢走。看来得想别的法子来拿到红色订单建立优势了。当然，在这之前，得先解决掉这群烦人的跳蚤。总算出手了。要是连强级试炼里你们都忍着，我还真看不起你们。孟小花，没有人可以违背三老的指令，就算是你也一样。杀！什么？我说，注意，是他的机制，肌肉支配者。答对了，就让你们手上的红色订单作为奖励吧。快递内容：希望，收货人疯子，地址目光别墅169号。这玩意儿真的能算作是希望吗？破旧的洋娃娃，说明女儿走丢的那天手上就带着它，找到它是不是就找到了希望？从这洋娃娃上面沾着的血迹来看，这个物品的主人恐怕凶多吉少了。唉，说实话，对收货人来说，这恐怕更接近绝望吧。我这里有一份送给风女士的快递。你还真挺疯啊！多谢你们送来的饲料呀！喂，我不是已经完成订单了吗？嘿嘿，说什么呢？你送过来的那点饲料怎么够啊？不过加上你的话，倒是刚刚好。
多谢施主。订单我已经完成了，你们却不让我离开，这就是所谓的感谢方式。施主误会了，您的订单上写的清清楚楚，是需要您给我们送终的。啊，这还是第一次有人给我寄情书呢。这个太简单了。虎龙，已经送到了吗？低级订单果然轻松啊，这次试炼也没那么难嘛。哎呀，这怪物一嗓子就能吼掉我80%的血量，恐怕是什么精神攻击的技能吧？或许，应该再试一次。女士，有您的快递。你自己送进来吧，我在忙。哦，非常温柔的语气，和刚才判若两人呢。女士，您门没开，我怎么进来啊？那么，打扰了。你好，黄泉快递。不好意思，这里有你的快递。疯子，阶级。笑笑刚睡着，你刚才可差点把他吵醒了。唉，确实眉清目秀的，您先收一下快递吧。这是笑笑的血？不对，不对呀，笑笑不是在我怀里吗？笑笑，笑笑，这好像不太对劲。我的笑笑，这个不是笑笑，把笑笑还给我！这样下去不行，药水跟不上回血的速度，得找个能隔绝声音的地方才行。杀了你！杀了你！把笑笑还给我！隔着房间，声音倒是不会再造成伤害了。这个房间和外面其他地方完全不一样啊！看起来这画是孩子画的。看来他找笑笑真的找了很久啊。纸条，付出足够的代价。那个八字胡老头可真会玩啊！必须得想个办法，让这个女人至少能恢复一下理智。有什么东西能够刺激她一下呢？抱歉了，女士，只有这个方法，或许可以让你恢复一丝人性。把笑笑还我！什么？妈妈，笑笑怎么长这么大了？样子也变了。果然，妈妈是对的，你没死。不，妈妈，我死了呀！笑笑，小姑娘，问你个事儿。哎，什么事呀？笑笑，吃饭了。啊！
要你从疯狂中清醒。欢迎光临黄泉快递，女士。我们可以为您送上您需要的东西，任何。我们的宗旨是人皆有所求。当您有所求，我们达成；当您无所求，我们创造。我要，您见过我的女儿吗？她叫笑笑，这么大，穿粉色的洋装。那天见过，女士。求求你，告诉我。我很愿意，女士。只是作为我们的主顾来说，您还太孱弱了。您需要再强一点，再疯狂一点。您是否愿意呢？求求你让我什么都可以，求你让他回来。很好，那么就请交出您的人性和理智。我相信以您的资质，一定能成为一个优秀的订单的。我的笑笑，不，这是……你在主动抗拒着清醒，为什么？梦里，笑笑还在。没关系。我要选择不失去的。自欺、执迷，那你就继续在人为创造的烂剧里活着吧。不要叫醒我！不要！我不要！妈妈！笑笑，你不对，你不是笑笑。恭喜你，获得了最基本的理智和认知能力。作为奖励，你获得了探求真相的权利。真相？你应该面对，而不是逃避。若他活着，你可以用自己的能力去守护他；若他已死，你可以去复仇。若是你不去做些该做的事，而是在这欺骗自己，那么你永远都不知道他在哪儿，永远都不知道真相。醒来吧，疯子女士。所谓希望，是在绝望中继续前行的勇气。恭喜你完成高级订单，运送希望。恭喜您完成了黄泉快递高级订单，晋升成为优秀员工，请继续努力。那么，我就告辞了。让我变疯的是你们的站长，我想找他问出真相。挺好，加油。小小，妈妈马上就来找你。风女士的戏码结束了呀，唉，可惜了一场好戏。那么，这一幕舞台剧也应该进入到下一阶段了，你说是吧，笑笑？这次一定要控制住食欲，让我看看这次的减肥药品。吃，好吃的，吃，好饿，好饿，想吃。好饿，我还想吃。食物的味道！救命啊！
好饿，快递员工可以吃。你别过来！你别怕，我就是问一个问题。你知道这封信是谁写的吗？不是我。哦，是吗？那你就没用了呢。警告：有客户提出差评，将对外卖员展开投诉。穿越者张贤已死亡，穿越者呼啦已死亡。怎么怪物狂化的速度这么快？得尽快完成后成为优秀员工才行，否则后面恐怕越来越难了。配送内容：爱，接收对象：黑暗食尸鬼。还真是越来越坑了。是埋伏的怪物吗？这裙子尺码有点小啊，穿着真累。哟，是你啊！抱歉，我什么都没看到。等等，你完成红色订单了？是什么样的订单？遇到一个女装狂魔，非要和我比谁女装好看，然后我赢了。还有这种订单？是啊，怎么样？要不要来试试？不用了。此人竟能做出如此毫无下限之事，不愧是通关了凶极秘境的孽畜，或许应该合作一下。喂，有没有兴趣合作？我们互相帮对方完成接下来的红色订单。合作？你应该也看到系统提示了。随着那些怪物发出差评，怪物会追杀所有外卖员，这就是这个副本的机制。只有完成红色订单，不断升值，才可以暂时避免被怪物追踪到。为了表示诚意，这是我的订单内容。这个订单，有什么问题吗？哼，你看了就知道了。配送内容：光明，接收对象：黑暗食尸鬼。同一个收获对象？是啊，爱与光明，这食尸鬼还挺阳光。既然如此，正好可以一起。闻到了，有食物的味道。被发现了，你不会被追踪。先去任务点，我想办法甩开他。等等，你在做什么？我有一个法子，可以直接带你快递直达。这家伙的强度很高，想解决他，恐怕得动用那个才行。可是这个家伙还在身边，不行，绝对不能暴露底牌。喂，虽然你是优秀员工，但留在这里的话，可还是会被攻击的。我建议你马上离。什么？闻到了，是肉香。别躲了，让我吃掉。新鲜的猎物啊！又来一个想抢猎物的。误会，我不知道您在。等等，我这就离开。跑的倒是挺快，你看我这个方法怎么样？说实话，我现在觉得和你这种危险分子还是不要为敌比较好。要不加个好友吧？可以啊。这个试炼里，收快递的怪物如果对订单不满意，便会发狂并对穿越者进行追杀。而那些普通订单虽然非常简单，但都是必定会给出差评的订单。那一次，我是在被怪物围攻之前勉强完成了3个普通订单离开的。但这个试炼的完成评价很低，所以完成更高难度的红色订单，或许才是完美通关的方法，是吧？那么，准备好了吗？当然。
该死！到底怎么回事？完成订单了！本来好好的，订单完成后，这家伙忽然就发疯了。李哥，会不会是咱们送的东西有问题啊？咱们的订单是啥呀？运送杀虫剂。什么？你不早说！李哥，前面有人呢！快把怪物引向那边，怪物追他的话，咱们就安全了。哎，那个人怎么跑过来了？救命啊！那边还有个更狠的，快闪！你是谁？救命啊！恭喜你完成高级订单，运送4中。恭喜您完成了黄泉快递高级订单，晋升成为优秀员工，请继续努力。都用了1大半的资源才搞定，这就是高级订单吗？接下来我看看，好像该去看看三老的委托了。哼，不愧是周鹏，竟然能独自完成高级订单，这就是饥饿榜前10的实力吗？好强啊！拿人钱财，替人消灾吗？这次又带来什么委托了？一剑蓝装，杀孟小花。哟呵，三老这次这么大方，孟小花踩他们尾巴了？其实还有更贵的。好，说说。找到通关了凶级试炼的那个家伙，报酬是这一单的2倍。那算了，我只擅长杀人，不擅长找人。就这单吧，我的行情你们知道的，先给钱。等一下，没记错的话，你以前和孟小花认识的是吗？你等会儿会不会手下留情？你说的没错，我们关系还不错。曾经一起攻略了一个很难的强级试炼，那次试炼如果不是他，我可能就挂了。所以某种意义上，说我们是过命的交情也没问题。那你还……对方发起了交易申请，得加钱。应该就是这里了，就是不知道那个地穴之王是什么样。人类。竟然敢来到我地穴之王的领地！那是地穴之王，讨厌人类！冷静点，地穴之王，我是来给你送订单的。啊，黄泉订单嘛！地穴之王想起来了，地穴之王想要回自己的眼睛。什么意思？那是某一天，地穴之王在吃着美食，结果遇到了一个非常可怕的人类，他抢走了地穴之王的眼睛。地穴之王非常的痛恨，但是那个人类有一位凶级的保镖，地穴之王不敢去报复。这家伙是个疯子。凶级的存在怎么可能给人当保镖？确实。最后，地穴之王找到了黄泉快递站，下了一份订单，想要我的眼睛。所以，你们要么带来地穴之王的眼睛，要么留下你们自己的眼睛。嘿嘿嘿嘿，看来我们来的正是时候啊，孟小花。孟小花，好久不见呀！仇人、朋友，不过只要给点钱，他连亲爹都能杀。这样夸奖我还挺不好意思的。你们只有2个人，要不就死在这里吧？怎么样？哎，这位姐姐，商量个事呗。你们互相打，我离开如何？不行哦，虽然不知道你是谁，但你可是优秀员工呢，当然最好和他一起挂掉比较好哦。哎。这样啊，那没办法了。本来打算以萌新的身份和你们相处来着，只能解决你们了。这人脑子有问题吧？你不是那边的吗？
地血之王，你还认识我吗？地血之王，你还认识我吗？你是？原来是你！地血之王找你很久啦。那个新手是傻子吧？竟然跑到怪面前，这不是找死吗？等等，这个家伙怎么一点都不怕？怎么，见到老朋友这么热情吗？地血之王知道了，这个家伙肯定是故意的，在诱惑地血之王对他出手。那个恐怖的女人肯定就在这附近，要是让他知道他的面首受到了伤害，没错，你是地血之王的朋友。什么情况？地血之王，帮我解决掉这些人如何？他们人很多。你看，这是什么？这是地血之王的眼睛。如果你表现得好，这个东西就是你的了。当然，如果你不愿意的话就算了，我就给我爱人讲一下，这东西我挺喜欢，要是能再多一个就好了。地血之王愿意。恭喜你完成高级订单，运送光明。恭喜您完成了黄泉快递高级订单，晋升成为员工主管，请继续努力。员工主管效果：黄泉快递部分怪物对你态度上升为友善。好，就决定是你了，地血之王。怎么冲我们来了？呆呆，我就不陪你们玩了。该死，这个怪是敏捷系的。周鹏，出手！你们加油哦！我去看看那个新人。你还真舍得啊，用蓝色品质的技能。你不该找他麻烦。我就说你干嘛没事和三老翻脸？看来这里面果然有猫腻呢。那他我就非得见见。保命道具替身草人。一直觉得孟小花那家伙接近我有什么企图，不过只要我主动脱身，就占据了主动权。配送内容：一个笑容，接收对象：强吉、哭，地点：黄泉店长办公室。疯狂者原本应该吞噬访客，却从迷雾中寻回了清醒。复仇者理应手刃仇敌，似乎也出现了意外。看来一场戏码里，总是有不少地方不按剧本走啊！竟然让黄泉快递站出现了可以威胁到店长的主管，但是剧本家认为戏码不该如此的出乎意料，演员也不该太偏离自己的剧本。低级订单058订单失败，低级订单031订单失败。普通员工所产生的恶意值还是太少了点儿。你很期待，毕竟只要他再完成一个订单，就能取代我成为新的店长。到那个时候，说不定你就能解脱，对吗？别急，别急，其实我是很期待，毕竟你是我最完美的作品。果实需要足够成熟，采摘的时候才最可口。只要你让他的订单失败，一位主管产生的恶意值，足以让我一跃成为凶级的存在。你
愚蠢的穿越者，这就是惹怒地血之王的代价。人类，你很强，地血之王认可你了。该死！你怎么了？是黄泉快递的订单。在黄泉快递下了订单的代价是，除非拿到想要的东西，否则就会被店长支配。地血之王单身很久了，想去寻找爱情，但上次偷偷溜去非死勿扰，却被人挖了眼睛。你的另外一个订单在我这里。你说什么？我的意思是，你想要爱情的话，我也不是不能给你。等等，你没关系，交给我。你想要爱情的话，我也不是不能给你。等等，你没关系，交给我。恭喜你完成高级订单传递爱！恭喜您完成了黄泉快递高级订单，晋升成为优秀员工，请继续努力。现在讲讲，你为什么跟着我，不上孟小花了？哎呀，那也得打得过呀。什么意思？我不知道孟小花为什么接近你，不过我可以提醒一下你，排行前100的玩家，个个都是抛弃了节操的。孟小花那种排行前10的家伙，绝对是突破了人类下限的孽畜，为了通关，什么事都做得出来。哦，那你接近我又是为了什么呢？我呢，当然是想知道你能值多少钱喽。该死，被杀回1级了。怎么会这样？队长，周鹏还在里面，有他在的话，应该没事吧？对啊，我联系一下他。周鹏大佬，我们都挂了，麻烦你帮忙记得完成委托。队长，被拉黑了，这狗怕是想黑我们赏金。哎，可他是前100的睾丸啊！大意了，这些前100名的穿越者，为了边墙从来都不要脸，而且我他妈怎么和三老那边交代？队长，你看，我录到了这个。当时我们在游戏里遇到了一个拿着超高级品装备的穿越者，你说这个有没有可能是三老高价寻找的通关凶级副本的穿越者？哦，哼，干得漂亮！会长，我们在强级试炼黄泉快递里有个大发现。强级试炼黄泉快递。以我对孟小花的了解，她关心的事从来都只有一件，那就是进入凶级试炼的方法。所以我猜你是不是认识那个通关凶级试炼的家伙，或者干脆你就是他？你敏捷比我低很多，逃不掉的哦。如果是的话，你想怎么做呢？如果是的话，我有一个非常好的提案，你让我先把你杀了，然后奖金咱俩对半，怎么样啊？枪械流。不，我其实是个法师。机制：军火法师。3环法术。效果：受术者移动速度大幅提升，攻击速度提升20%，持续时间10分钟。你给我加 buff， 你这是？你是想问我为啥不和你搞内讧吗？这是 PVE 本呐，除了三老那群傻子，我们本来就应该合作攻略试炼啊，在 PVE 副本里面搞 PVP， 是不是脑子有问题？那你接受三老的委托？看那群人不傻，骗钱啊！这个副本的机制，不管多强，只要没有看到主管，都没法对抗 BOSS。
而目前只有你是主官，所以想完美攻略这个副本，就只能靠你了。我好歹是前100的玩家，攻略副本和垃圾公会的悬赏哪个重要还是知道的。原来如此。你就是阔，你的订单要的是笑容，对吧？来，我给你笑一个。我这是不好，我好痛苦啊！这就是大哥哥的内心世界吗？我在很多人的世界里看到过无数人的痛苦和恐惧，他们不仅没给我带来笑容，连痛苦都千篇一律。你呢？你的痛苦会不一样吗？给我看一看，好不好？好啊，你亲自看看。知道了吗？等等，你不是人类吗？你的痛苦回忆怎么是这样的？这算什么？这只是我不好回忆里的开胃菜而已。终于有人陪我经历这样的痛苦了，你可千万要陪我！他的那些回忆到底是什么？妈妈，我好怕我遇到怪物。你怎么跑了？你还没说我的痛苦特不特别呢？你别过来！我喜欢悲剧，撕裂美好，品味痛苦。这种滋味永远都这么的让人难以忘怀。苦可以让别人沉浸在痛苦的回忆里，慢慢被吞噬。只要吞噬了这个主管，我就可以。为什么？苦竟然在恐惧？他看到了什么？你走开！真是这个娃娃，小鬼，你原来的名字是不是叫笑笑？笑笑啊，好熟悉，笑笑，你是不是见过妈妈？小鬼，你怎么回事？离开这里！还好有之前周范给的 buff， 勉强避开了攻击。不过，看来还是被阴了一刀啊！为了防止意外，我提前在哭身上布置了傀儡丝作为后手。现在看来，果然非常有用。我观察你很久了，那把剪刀就是你的底牌吗？这样危险的武器，还是交由我保管比较好。不好意思，即使是我
靠近库也会被他的能力所影响，实在是有失优雅。但我们身为黄泉快递的员工，对待客户还是要保持礼貌，你觉得呢？站长这是来视察工作来了，真是太感人了。哪里，只是对你很好奇，所以想体恤一下员工，交流交流。至于库，他还只是个孩子，有点不懂事儿，希望你别介意。来，坐。还是说主管更喜欢别的交流方式呢？当然，就是不知道店长想问我什么呢？很好。友好的职场氛围是工作顺利进行的必要条件。你觉得做生意最重要的是什么呢？不太多，请店长赐教。是需求。有需求才能成功，而想永远成功，你就得保证你的客人永远都有需求。这就是我的经营理念。库是一个很好的孩子，在我的培养下，他可以让我知道每个客户心中最恐惧的事情，而知道了这些客户惧怕什么后，我就会让他变成现实。比如有的客户，他曾经最恐惧的是肥胖，这样他就永远有了减肥的需求。而有的人恐惧的是失去自己的容貌。谁？是谁？是谁说我丑的？我就让他变得无比丑陋！是不是你？他就有了变美和寻求社交的需求。都在往黄泉快递的方向走。副本进入最后阶段了吗？你知道极恶值吗？知道，我也有那么一点点。对你们异界的穿越者来说，那是避之不及的毒药，需要消除。但是对我们这边来说，却是类似你们经验值的好东西。就像你们穿越者完成某些试炼才能变强一样，对我来说，只有让你们任务失败，才能获得极恶值。就像这样，让库杀掉你，我就可以再获得一批极恶值，然后进阶凶级了。你说，这样做生意是不是很划算？说实话，我很好奇，在方才你的精神世界里，库到底看到了什么，让他如此的恐惧？你要是有兴趣的话，我可以慢慢和你讲。不是什么谜题都要去解开的。你们异界人有一句话我很认同：夜长梦多。那么，再见。我也送你一句话吧，永远不要以为你的对手只有一张底牌。这气息怎么回事？出来吧，凶级最上的存在！对不起，您呼叫的用户已关机，暂时无法接通。我去，能不能有点信任了？说好的提供帮助呢？吓我一跳，这个家伙！给我杀！我还以为那家伙真给了我一个假冒伪劣的物品呢。虽然只是到了个枕头。你是真给了我很大惊喜啊，主管！看来我得亲自对付你了。能干他不？
这到底是什么东西？我才有了一招技能啊！这个枕头猛啊！装备：永眠，类型：生活用品，攻击力5，品质紫色，使用 CD 为24小时。备注：扰无睡眠者，皆杀。深渊7大军，怠惰。果然是一次性用品，就这么没了。不过解决了店长不亏，接下来该解决这个家伙的问题了。什么情况？居然没死！快跑！不愧是 BOSS， 真难杀。没想到吧？我作为站长，当然也会留后手的。底牌确实不应该只有一个。这个家伙是什么东西在爆发？不会是那个新人搞的吧？那家伙在搞什么鬼？路遥，你有值得我全力出手的价值，虽然还差一些，不过把你们现在的极恶值都吸收的话，我也可以到达准凶级了。我真的很难过呢，毕竟你可是我最好的作品。这家伙先捉了，看来只能提前用那一招了。怎么还有？你居然把他叫来了，真是又小看你了。多亏了疯子，不过面对准凶级，他恐怕也坚持不了多久。这个能力还真是霸道啊！喂，小屁孩，你一直想见到笑容，对吧？来，看好了。看到了吗？这就是你想见的笑容。恭喜你完成高级订单，运送笑容。恭喜您完成了黄泉快递高级订单，现在你成为黄泉快递新的店长了。可悲的傀儡，终究也只是被愤怒冲昏了头脑。你不计后果的以伤换伤，对我来说并没有什么意义。作为黄泉快递的站长，只要在这里，即使是凶级存在降临，我也可以周旋一二。代价无非就是以后我得重新培养一批新的客户而已。而有了充沛的极恶值，很快我就可以进阶凶级了。快了，还差一点儿，就差最后一点儿。凶级，我来了！出现错误，出现错误，你已失去站长的职位，无法再与客户建立联系。怎么可能？没人能对骷髅出笑容。抱歉，前任店长，你刚刚被解雇了。抱歉，前任店长，你刚刚被解雇了。恭喜你完成高级订单，运送笑容。恭喜您完成了黄泉快递高级订单，现在你成为黄泉快递的代理站长了。
很好，原来你才是真正的疯子。不过你似乎忘记了一件事，和现在准凶级的我比起来，你太弱了。道理是这样，不过那也得客户同意才是。嘿，区区一个强级下位而已。什么？新人，你果然很强啊！等下加个好友如何？好说。只是蛮力而已，这样就想反抗我？是你，站长，你也敢反抗我？你之前可害人家好苦啊！官人交给你了。让孟小花担任主攻，她只是个穿越者，输出够吗？放心吧，至少单论攻击力的话，他的那一招可能是目前穿越者里最强的。哎，对了，你最好闭上眼啊！喂，穿越者，你要做什么？我的机制叫做肌肉支配者，它可以由我选择来强化身上任意肌肉，肌肉越强大，强化的效果也越强。你猜，人类身上最强大的一块肌肉是什么？等等，难道是？至今为止，我还没有遇到能逃得过我这一招的家伙。肌肉支配者+3，你对肌肉的热爱突破了常人的极限。随着机制的提升，这块肌肉的强度会不断的提升。你的强化肌肉为舌头，每次舔舐可以造成100%力量的物理伤害，伤害附带50%的法术伤害。每次舔舐附带减速效果10%，降低对方的移动速度和攻击速度，可叠加3次。我做这官人的舌头真的很棒，怎么吃这么好？老树旁根，这工作说不起猪，不行了。手指瞧你双没看过的眼睛。你放开！不要啊！虽然看着有点扯淡，但是他的这一套大招，可是正儿八经的七哥终结技。七哥？七哥指的是全部命中后，可以打掉对方70%生命值的技能。最后一击，攻！就算排除掉想恶心三老他们的因素，我也不想和这家伙为敌。总觉得中了那招，人生就没有希望了。黄泉快递主线任务已经完成，3分钟后，穿越者将从本试炼场景中回归。看来搞定了，来加个好友吧。以后啊，可别和那种家伙学。相比起来，这样的新人看着就有节操多了。对了，你这个嘴巴怎么回事啊？为了给孩子带去幸福的笑容罢了。啊！你醒一醒！你为什么救我？你是不是认识我妈妈？以前的事情我都不记得了，可是为什么我觉得你好熟悉？小小，不哭，妈妈在这儿。你。笑笑，该回家了。妈妈在。
爸爸，找到你了！我竟然如此有同理心，难道我实际上也是个多愁善感的人？别给自己加设定，靠近那家伙的人都会忍不住哭罢了。原来如此，吓死我了！我还以为我是个好人呢。不过这个新人好强啊，下次可以一起啊。 5秒后，穿越者将脱离本次试炼。出去后，得找那个家伙询问一下那件事。4、3，好的，下次一定。总算走了，碍事的家伙走了，店长大人。碍事的家伙走了，店长大人，你也别演了吧。还活着，穿越者，你的任务已经完成了，为何还不离开？怎么说呢？我在这个极恶游戏里，其实并不是单纯的为了通过什么试炼，还想找一些活着的意义。而恰好得知你还没死，哼，就这么放过你了，我可是十分不爽啊！ 触发隐藏任务，接任黄泉店长。尊敬的代理店长，恭喜你完成了主线任务。你可以选择离开副本，领取试炼完成奖励，或者与店长进行最后的对决，彻底成为黄泉快递的新店长。你选择了接受任务，您将不会在180秒后离开本次试炼。穿越者，祝你好运。 你果然和其他人很不一样，穿越者。抱歉，或许我应该称呼你为路遥。看来你很了解我。非死勿扰的幸存者，你太自负了。你觉得你有很多底牌，但我其实很了解你。 你有着可以魅惑敌人的机制，但是需要和对方发生实际上的肢体接触。确实，你有着可以伤害凶级存在的武器，但前提是你可以攻击到对方。没错，最重要的是，你甚至可以进入凶级试炼，说明你身上必然有着极高的极恶值。 从你进入这个试炼开始，我就在关注你了。对不起，虽然喜欢谁这种事很自由，但我还是不太能接受一个木偶。利用语言让我失去冷静，果然是你的一贯技能。我是不会上你的。废话真是多。没意义的。 这不是店长的真身，就像那边的身体一样，那也只是寄存你意识的躯壳而已。你果然很聪明，路遥，难怪你可以成为新的店长。我想，你真正的本体，其实在这个试炼一开始的名字就已经提示了吧？你不断的创造着客户的需求，归根结底，是因为你才是那个最贪婪的需求者。黄泉快递。 你试图以扭曲的需求来不断成长，直到你真的无所不能。看我打碎你！是木偶，这些木偶都变强了。路遥，无论是任何生物，需求便是他们的本能。只是平时他们用道德、法律以及无趣的底线来束缚着自己，而我只是把这些需求引导出来了而已。但你不同，你足够疯狂，也足够不顾一切。我看得出，没有什么能约束你。这样的你，最适合成为黄泉快递的新店长。我能感觉到，只要获得你的极恶值，我便真的会无所不能。就和前一个躯壳一样，成为你的傀儡。你是穿越者，无法利用极恶值。但是如果把你的身体交给我，那我必定能成为这个世界上极度强大的存在。
你说的很有道理，但是谁说我不能利用极恶值呢？救命啊！咱们还要跑多久啊？不知道啊，订单没完成，还是那个店长也一直在追杀咱们。那是什么？怎么可能？你明明是穿越者，为什么可以使用极恶值？时割技，生命收割。这股气息是狂气。强级试炼，黄泉快递站。笑笑，醒醒，笑笑，笑笑。我还活着，太吓人了！我以为这次真的要死在这里了。这真的是那个家伙干的吗？是谁？那个家伙指的是谁？太多大人。这真的是那个家伙干的吗？是谁？那个家伙指的是谁？太多大人。原来是路遥吗？那个家伙竟然真的能激发出极恶之源的力量。行了，你们可以离开了。太好了！太多大人，求你救救他，救救他，求求你，救救他，让我付出什么代价都可以。这个孩子，他存在的基础是由大量的怨念所支撑的，而现在支撑他的源头已经不在了，他自然也会消失。不，接着，除非有人愿意用自己的灵魂作为他存在的基础，当然即使如此，他也会失去所有的记忆，并且献出灵魂之力的代价，想必你也清楚，好自为之。笑笑，妈妈给你讲一个故事好不好？从前啊，有一个小孩，他是一个爱哭鬼，特别喜欢哭。后来啊，他有了一个娃娃，他和娃娃成了最好的朋友。从那以后，不管遇到什么事情，他都可以和娃娃讲。于是爱哭鬼再也不哭了。后来他就长大了。我这是在哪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秒掉那个家伙后，你们已经听到了试炼完成的提示了。恭喜穿越者路遥完成强级副本黄泉快递，隐藏任务完成，综合评分完美，正在结算奖励。警告：检测到穿越者数据异常，将在3秒后断开与异界的链接。3、2、
怎么穿越还带掉线呢？我奖励还没看呢。医院怎么会有人这样砸门？怪我？不，我这是发病了？奇怪，我之前吃过药了，药效明明没过才对啊。不过既然是幻觉，和以前一样应对就可以了。不对，有痛感，是真的怪我。路遥先生，你怎么了？是身上有哪里不舒服吗？不说话，不会是发病了吧？路遥先生，你还好吗？到底是不是幻觉？要不要干掉这2个怪物？路遥先生，快通知值班室，陆先生好像又发病了。是。痛觉、触觉，全都是真实的，没办法了。是否召唤道具胸之撕裂者？报告，已经找到病人了。病人情况怎么样？病人刚才好像被我吓到了，失足摔倒了。无其他明显外伤。陆先生，麻烦冷静一下，我现在带你前去治疗室。哎，等等！力哥又要走了，这次要去多久？能不能不去啊？我不是说了吗？我找到了一个可以发大财的地方，干完这一票我就回来，好好在这里待着，等我回来，听到没有啊？力哥，这里有个人。大哥哥，你怎么穿着病号服啊？是生病了吗？为什么不去医院啊？小心！好在赶上了，你们快离开这儿！魔法卷轴恶意传送术，品质绿色，效果可以强行将你选定的目标传送到附近30米的任意距离。快跑啊！力哥，你呢？没关系，你们的力哥可是很强的。吃上完犊子了。爹，我是你的好大儿啊！跑！快离开这儿！清醒不了多久，快都离开这儿！救命啊！力哥！那是一阶的怪物，不仅接触了狂极的力量，竟然还能从极恶之源的反噬中获得短暂的清醒。这一份意志已经绝非一般人类了，不愧是最有希望觉醒的极恶之源拥有者，也不枉我专门送你魔灵了。七赦罪，安魂。这是下雪了，好困啊，想睡觉。再多，这都是你算计我的。抱歉，我无意陷害你，只是我确实也没想到，你竟然能触发极恶之源真正的力量。我等你，给我个解释。我会的，不过刚才闹的动静有点大，所以首先得应付一下人间的麻烦家伙了。莫名的让人昏迷的超能力，来自异界的高级女恶魔，还
还有这个开玩笑一般的奇怪特效。我知道了，一定是我还在异界，这里根本不是现实世界。麻烦让一让。这人啥时候出现的？怠惰大军君临人界，怎么不和我等说一声？因为你们守夜人很无趣，每次见面都搞这么一套六合封魔阵，也不会整活，一点也不抽象。大军见谅，按照规定，您不应该私自进入人界才是。所以呢，我来了，你们打算封印我吗？说笑了。您现在虽然无法发挥出狂级的威能，但也不是这区区封魔阵可以对付的。不过，若是大军真的要入侵人界，那我等也有自信付出此身，让如今的您再受重创。又来这一套，你们守夜人怎么一个个全都是自爆狂魔？我没兴趣和你们玩命，这次来我是为了那个家伙。大军是在开玩笑吗？未觉醒的穿越者还是病级，这样的家伙也就勉强使用一下异界的道具罢了，和那边那个菜鸡有什么区别吗？菜鸡是说我吗？想不到一向严苛的人界守夜人，也会有看走眼的时候。哦。这是，都别摆阵了，快过来！是。活着的极恶之源，怎么可能？真的呀，新鲜的。你看，他眼皮还在动呢。请问大军，他这是？他在极恶游戏里触发了极恶之源的部分力量，使用了狂极的力量，所以被反噬了。什么？狂极？开什么玩笑？大军所言可是真的？你们不信，我带他走便是。放心，这次回去我就不会再来人界了。他是我们人类这边的，你不能抢，不能抢。大军，您要是一定要抢，信不信我炸给您看？你们保得住他吗？你们应该知道极恶之源的觉醒者意味着什么吧？怠惰大军，人类好不容易出了一个活着的极恶之源觉醒者，我们就算豁出去，守夜人也一定会保下他。明白了，那他就暂时放你们那儿吧。对了，提醒你们一下，你们可得快一点，公测快开始了哟。怎么会这么快？人类还没法面对凶极的试炼。司命，人界当年有6司一手擎天，若星辰尽灭，内测再久又有什么意义？我知道了，还请大军暂离人界。放心，马上就走。您这是？给他加个 buff， 暂时护住他的意识而已。有意见？没，您自便。哼，加 buff 不一定非要用嘴巴。闭嘴，不该说的话别说。看来爸爸没什么大碍呀。不过本来以为抱了个大腿，结果没想到差点被他砍死。这次果然又看走眼了。不过感觉他应该也不是故意的吧，也不知道他到底是啥情况。小友，你谁啊？别怕，我没啥恶意，你可以叫我易算。你也是极恶游戏的参赛者对吧？想不想变得更强一点？我看你与我有缘，只要你愿意付出一些代价。大佬，我就一小透明，你就当没看见我成不？不行，没听到说公测要开了，到时候你这种水平的根本活不过3话。救命啊！可是我已经活了37话了呀！
这个家伙竟然完全不回我消息，可恶！这是在跟我玩欲擒故纵吗？要不下次还是杀了他换钱吧。喂，你所拨打的电话。小庞，你就是这么和你师伯讲话的？你也说了，师伯而已嘛，你又不是我师傅。要是司命大人没什么事，我就先挂了啊。现在有个紧急任务需要你来，没空。有非常丰厚的奖金，非常丰厚。我忽然觉得偶尔帮师伯做点事，尽一些弟子本分，表达一下师侄的孝心，多是一件美事啊。你醒了？我这是……我是医务室的医生，你还记得之前这里发生什么事了吗？没关系，只要好好锻炼身体，就没什么问题了哟。有结果吗？没有，对方有大规模清除记忆的能力，我们慢了一步。不过请放心，请转告玄老，我会继续关注极恶之源的动向的。吾等绝不后退！深渊势大，先杀魔神！吾乃万恶之源，挟七罪民士，赐予尔等天法。这是六司听令，列六合封魔阵，祭阵！这是上一任极恶之源觉醒者的记忆。怠惰！你差点被极恶之源同化，再不清醒的话，你可就真以为自己是魔神了。刚才那些在记忆里战斗的人是……自己看。周鹏。啊？你在开玩笑吧？师伯，你确定你昨天脑子没进水，还是说你真的老年痴呆了？你就不能尊重点我？算了，你认识这小子？其实我刚才还在找他来着。那这黄毛呢？又是谁啊？这个女人看上去和爸爸好像关系密切啊，我是不是应该认个亲，拉近一下关系？他没和你介绍过我吗？我可是……多事，你不能杀他。这群家伙到底是什么人？为什么不能杀？你是不是忘记我师父是怎么死的了？思路与上升，在多年前与深渊极恶之源觉醒者大战，死于极阵，而延寿则重伤至今不曾恢复。哼，亏你还记得。那么你告诉我，为什么还要保护他？毁灭六司的元凶，极恶之源的觉醒者。那个，我插一句嘴啊，路遥他和当初你们的那个仇人又不是一个人，对吧？为啥要找他算账啊？因为路遥觉醒的机制叫做极恶之源，而极恶之源的觉醒者，10个里有9个都会死，而活下来的那个，必定会成为只知道杀戮的怪物，为祸世间。所以爸爸当时才……没错，就和你当初遇到他的时候一样。极恶之源，万恶之首，它本质上是堕落魔神的碎片。没有人知道它会什么时候，以什么样的方式出现在谁的身上，只知道觉醒他的人，要么死于疯狂，要么被魔神的意识吞噬，成为真正的怪物。黄毛，如果是你遇到了还未成长起来的极恶之源，你会怎么做呢？啊？我……废话，当然是斩草除根，趁他没发育起来的时候永绝后患。我还挺赞同。可是师侄，你知道吗？人类天生便难以和神魔相抗衡，以人类之躯体，凶吉基本上就是终点。因此，曾经的我们面对异界，本是要输的，而扭转这一切的，也正是极恶之源。在人界即将失败的时候，一个人站了出来，
他不仅突破了凶吉，甚至以一人之力扭转战局。最后，双方约定，不再以战争的形式决定胜负，而是以极恶游戏为战场，以此决定最终的输赢。这事师傅从来没有和我讲过，真的假的？此事在当年也是守夜人内部的最高机密，只有寥寥几人可以知晓。更何况，后来那个人的意识被魔神吞噬，酿成弥天大祸，就更不能提起了。哦，原来是这样，这倒是说得通了。什么说得通了？我一直在想，别过来啊！以你们见人就要炸的画风，至今都没炸完，怎么都觉得不合理。原来当年还是有能打的家伙嘛！怎么说话的？总之，路遥一定要保下来，就算他以后必定会沦为怪物，到那时候再说。那个，我能插一句吗？刚才听你们讲的那么多，其实我也没太明白，但是吧，至少那个你们所谓的发狂的路遥，我是见过的。当时如果不是他手下留情，我是撑不到那个女恶魔出现的。所以我觉得吧，路遥他也不一定会被吞噬吧。你是说，他凭借自己的意志从狂化状态里清醒过？是的。这不可能，即使是上一位觉醒的极恶之源觉醒者，也从来没有过能从狂化中主动清醒。不信你可以去问那个戴舵嘛，他也看到了。总之，我需要让这个家伙尽快的醒过来。小友，这个给你。这是替命符，效果：使用本物品可以抵消一次死亡带来的惩罚，并且可以选择脱离试炼。这玩意儿好东西啊！我能想到的让这个家伙恢复的方法，只有不断的增强他的精神力，来抵消极恶之源的反噬。但极恶之源拥有者如果自己进极恶游戏，必定会进入凶级试炼。凶级？我需要你们和他一起进入，来降低游戏难度，但能降低多少，我也不确定。小友，如果你愿意帮忙，这物品就作为送你的礼物了。这样等下你们就可以一同进入试炼了。那个进去后，那位女侠会保护我的，对吧？还有，真的遇到顶不住的时候，我可以跑的，对吧？还有，怂个屁呀怂！老子给了你那么多保命装备，这还能挂？我这不是第一次进高难度等级的试炼，紧张吗？穿越者金大力，请注意，10秒后将进入试炼空间，请做好准备。不过说起来，一酸前辈给了我这么多东西，反而周丸妹子啥都没有。原来她竟然是这样侠肝义胆又不求回报的人吗？您的账户到账100万元。这次帮忙的报酬转给你了。妥了。喂，等等，为什么他有那么多钱？我呢？哎呀，这小子，一算，你很看重那个小子，你给他的那些道具，我记得我想看你都不给看的。死路那傻逼虽然死球了，但好歹还有个周鹏做传人。哎呀，你说我要是哪天炸了，连个传承的都没的话，多惨呐！可是那个小子很弱，现在就算培养，我们恐怕也没那么多时间。他的机制和我很像，所以我很期待他的成长。穿越者路遥、金大力、周丸开始匹配试炼，多人模式，匹配难度为强级，匹配完成。本次参与人数为4人。关卡灾厄囚笼，加载完毕，祝您游戏愉快。任务目标：撸猫。撸猫？哪有猫？为什么要追我？完了！死定了！我兜里没有几支糖浆啊！收押物057灵猫极恶值500
危险程度、病疾、收押措施。灵猫必须独自闭锁在牢笼之中，并且定期由研究员进行安抚。安抚期间，研究员必须尽量大脑保持放松，且在安抚稳定之后才可离开。注意事项：057平时的本体是一只黑色的温顺幼猫，但是与众不同的是，它会不定期地出现狂躁的症状。此时，周围10米内如果有智慧生物，它会将其锁定，并把自身转变为其内心印象中非常危险的形象，然后试图杀死锁定的目标。爸爸、女侠，你们在哪儿啊？一开始就遇到了这么强的怪啊！哼，这试炼还真是欢迎我。收容物013红鱼，极恶值4800，危险程度强级。收容措施：每天早上8点和晚上8点必须向其投喂一颗球形饲料。除此之外，周围不得有任何接近圆形、圆柱形、半圆形等带弧线的物体。注意事项：013对任何球状物都有着近乎狂热的吞噬欲，且只要是球状物，并且大小可以被013的口腔体积所容纳，那么它就可以无视任何材料硬度的将其吞噬。死臭鱼，看哪儿呢？收押物001路咬，极恶值无法探测，危险程度未知，收押措施不明。注意事项：001的外观是一名人类男性，有着较强的思维特征，并且可以与研究人员进行正常的语言沟通。喂，你们的实验做完没？把我关在这儿是要干什么呀？没人来嘛。看来对方并不愿意和我搭话呀。不过，肯定是有人在看就是了。触发主线任务，逃离灾厄协会。试炼奖励：蓝色宝箱1个。灾厄协会，好像在哪里听过。没想到我用来防备灾厄协会的后手，居然用在了这里。路遥，你做得好啊！哦，我想起来了，当时黄泉快递的店长好像提到过这个名字，而且从他当时的语气来看，这个灾厄协会是连他都感觉到忌惮的存在，不能小看啊。系统检测到您上次异常退出，未进行结算奖励，现在为您进行奖励结算。由于您等级升至5级，您的机制极恶之源强化为+1，全属性获得提升。由于您导致非死勿扰停播黄泉快递倒闭的优秀履历，您获得称号祥瑞，祝您游戏愉快。喂，最后那一句话你是不是笑了啊？给我道歉啊！算了，看在奖励丰厚的份上，还是看看称号和新的机制吧。主要是体质获得了增加吗？然后这是强化后的机制。机制极恶之源+1，现在你可以初步展现万恶之手的威能，可以呼唤愿意成为你帮手的极恶存在与你共同作战。帮手阵亡后，本次试炼不可再次召唤。那岂不是又可以召唤宝可梦了？最后是称号，称号祥瑞，效果攻击你的目标会有一定概率获得诅咒状态。收押物001，请配合我们进行实验。劳驾问一下，是什么实验啊？少废话！哎呦喂，两位，倒是怜香惜玉一点啊！你哪里算是香和玉了？闭嘴，不要和收押物进行任何对话。是长官。关于病疾项目097的研究报告已经出来了，在杀死4名研究人员后，极恶值有略微增长，
关于给实验人员注射衰败药剂后的观察记录来了没？快一点，实在不行加大剂量。关于第7次利用虐待催化收押物的项目失败，请更换下一位实验体。原来是这种设定啊！注意，押收物003猎纯出现暴走，请相关人员立刻前往镇压。重复一遍，收押物003猎纯出现暴走，请相关人员立刻前往镇压。干什么呢？快点走！行，小宝贝儿，进去。进去后按一下那个按钮就行。多谢。名称：小型炸弹遥控器，品质：绿色，效果：采用最新型灵饶信号，容免了绝大多数的屏蔽装置，一按即爆。犹大，你去密米尔博士那边保护他的安全，我接下来要去猎纯那边支援。是，队长。你是我最信任的下属，你办事我放心。放心吧，队长，我这人最靠谱了。看来这个穿越者也不是个省油的灯啊。收押物001，实验即将开始。有没有人讲讲这是什么实验啊？当然可以，你可以叫我密米尔博士。你的项目是由我全权负责的，所以接下来由我给你讲解下一项的实验安排。这是收押物032脑庭，特点是可以通过口部进入其他生物的体内，并且寄生到对方的大脑中。寄生完成后，032就可以以对方的身体为母体，汲取对方的优质基因，来产出更加优质的后代。我们想实验一下，是否能批量制造出大量的极高极恶值的生物，而您显然是非常好的素材。我代表灾厄协会感谢您的配合。密米尔博士，你交代的任务已经完成了。犹大，你来的正好。003那边发生了什么事？报告，是收押小队错误计算了003的精神力，导致对方提前清醒了。这样吧，这边的安全就交给你了，我这边还要进行另外一项实验，不要打扰我。啊，对了，还有一个问题。是，博士，请讲。犹大是怎么死的？不知道，举起手来。哎呀，你是怎么发现的？这里所有的工作人员在进我的房间的时候，会报一串只有他自己和我知道的暗语。顺带一提，犹大的暗语编号是 SJB3960。接下来是不是该我提问了呢？除了给猎纯注射了清醒药剂外，你还做了什么？哎呀，连这个都被发现了呀！不是，收押物001的房间被提前安置了大量的炸弹，刚才001已经突破收押了。喏，这个。明白了，可以告诉我你的名字吗？甜心，你可以称呼我为宁风。各部门继续工作，通知善后部门，给犹大的家人一笔抚恤费。博士，可是收容区的001怎么办？要我们去抓捕吗？不用，接下来才是真正的实验。关闭下层区域，释放所有收押物，各部门准备记录数据。真正的实验。收押物001明明是穿越者，却为何能和我们一样拥有大量的极恶值？如果能研究明白这个，对于我们这个世界的真相有着非常重要的意义。可是，收押区还有很多我们的工作人员，释放收押物的话，灾厄协会的宗旨是什么？我为萤火，真理永存。穿越者宁风，请注意，本次试炼您被分配到了特殊身份——内鬼。您将提前于其他穿越者进入试炼，并有一定的时间进行事先布置，来协助其他队员逃离灾厄协会。由于您的特殊身份，本次试炼死亡后，您不会立刻受到惩罚，而是会进入观战状态。如果您的队友完成试炼，您将不会视作死亡，并且可以正常领取试炼奖励。如果您的队友失败，您将正常受到死亡惩罚。哎呀，本来想着单刷 BOSS 的，
看来这次副本的 BOSS 属于高智商类型，竟然翻车了。不过还好我做了2手准备，提前给这把的队友做了各种方便逃生的安排。让我看看这次几个队友的表现。爸爸，你们在哪儿啊？看上去是个弱鸡呢。哦吼，这妹子不错呀，不过有点被克制了。哦，对了，还有这边这个家伙，竟然被分配到收押物的身份，什么倒霉孩子？总算找到你了！我去，这沙雕怎么还不趁机跑？竟然在这里抓虫子玩！过一会儿守卫就过来了。我是一坨秘制小汉堡。我是一坨粘稠的，在肠道里憋了18个晚上依然出不来的发硬的秘制小汉堡。暗示之言发动成功。已经开始受不了和我接触了吗？这个家伙到底在发什么神经？不会是脑子有问题吧？别拒绝啊，我们相处的日子还长着呢。神经病啊！这游戏到底哪来的疯子？饥饿游戏能不能拉进来点正常人呐？您获得状态寄生，您获得天生武器触手乘4，您获得能力紧勒、绝抓、猛扑、威慑，全属性获得提升。您已经被脑炎操控，您接下来的行动均由脑炎支配。由于脑炎对你过于抗拒，非常嫌弃，所以拒绝对你进行操控。注意，001突破收押了，抓住他！1000减7等于多少？1000减7等于多少？这也行！开枪！住他！什么？可恶！用他！博士，我们现在该怎么做？记录：收押物001，极恶值无法预测，但根据其行为逻辑，我们有理由猜测，当极恶值超过一定阈值，会严重影响生命体的逻辑思维和认知判断。不。啊，真是麻烦，只能浪费一些资源，先干掉这家伙。啊？宁风最帅。口令正确，各位队友，这是经过我修改后的地球投影仪，使用时请对我的出手保持一下感恩，谢谢合作。真不要脸呢！预设任务完成。另外，监听到刚才您在说口令的时候语气不太虔诚，希望下次不要加上问号，可以用更加陈述事实的语气进行。请以后不要进行多余的留言，谢谢。这玩意儿看着应该能卖不少钱呢吧？我的全自动式智能地球投影仪呀，怎么就给我顺走了？什么人呢？哎，算了算了，好歹这家伙强度在线，应该不用太过担心。话说另一边怎么进来一个这么弱的？这水准连病级怪物都对付不了。好在有我的布置，就是头猪应该也能过。嗨，亲爱的队友，要支援吗？要。好呀。
物品：麻痹手雷，品质：绿色，效果：用多种麻痹药物合成的手雷，可以对目标造成长达30秒的麻痹效果，只对强级以下生物有效。预设任务完成，你有30秒的时间把这家伙结果掉。快看，一只小猫！哪儿来的野猫？哎呀，脏死了！走走走！你说我能不能摔死它？实验记录：收押物057，自从收押之后，对人类显示出了极大的敌意，并且对人类的血肉有进食的需求。目前推测，可能与其被收押之前的经历有关。实验记录：根据我们的实验结果来看，我猜测它或许有着更高的潜力，但是由于其过低的极恶值，密米尔博士否决了进行进一步研究的预算。哇，总算安静下来了。我真是自己傻，竟然觉得你这个眼神和以前孤儿院附近的那只猫还挺像的，也不知道后来去哪儿了，一样的又恶又倔。行了，再吃下去老子可就挂了。搀猫任务完成，灵猫已安抚成功。哇，总算完成了，赶紧溜！来了！原来你长这样吗？话说，你想要和我一起？行，走走走，我带你去找爸爸。啊，不对，你应该是叫他爷爷，是不是？啊，对了，你怎么和当年孤儿院那只猫那么像？年轻人，你身上有没有50个眼球啊？放开我！放开我！哦，看来没有。才2个，还差48个呢。撤退，快！刚才那个是什么家伙？怎么打不死？收押物019，疯老人，原本是被关在绝密收押区的。该死！今天是疯狂星期4。好久没出来活动活动筋骨了，还是在外边舒服呀。